你们弟兄姊妹，大家晚安，大家好。你们感谢主，我是新北市教会永和区沈少文弟兄，这是我姊妹。你们，他们很喜乐进来参加这个家长座谈。以前这个在永和的时候也参加过家长座谈，发现好像林弟兄走了以后，好像最近就好像比较少有办这样的家长座谈。觉得实在是要借着这样的彼此交通，大家一同来勉励你们如何在服侍青少年、服侍我们儿女的事上大家一同往前。你们想说，就是因为我现在两个孩子，一个是大学1年级，一个高中2年级，然后也是把这段时间我们跟姊妹如何在教会中经历如何学习服侍青少年，我们的一点点的这个经历摆在众人面前。那么其中也有失败的经历，也有蒙主的恩典。我觉得无论如何，我们都是这个很微薄的摆在弟兄姊妹当中，大家一同来勉励。我想说，我先交通几个点就是在服侍青少年的事上我如何从我们中间的书报或弟兄姊妹得的帮助那首先第一点就是主的仆人李弟兄他在民数记生命读经信息里面，他曾经有提到过就是这个以色列人他们出埃及，在旷野待了40年，然后进美地进入美地，那么第一代都倒闭旷野，那除了迦勒跟约书亚以外，那第一代都倒闭，包括摩西。那进入美地的呢，却是在旷野中长大的第2代。你们那就是迦勒跟约书亚他们第一代，他们经历了可歌可泣的经历那个是惊天动地，然后出埃及过红海，然后进到这个旷野里面。那么所有第一代他们经历那么多，但是他们的经历就是他们所经历的益处都留给第2代了。第2代不像第一代经历的那么多那些环境第2代也不可能再去遇到过，但是呢，他们却从第一代的这些经历里面得着了益处，然后最终呢，他们就被装备了，被成全了，然后甚至成为60万的军队就进到迦南美地，那在那里呢征战，然后得地，然后为主建立了国度。你们所以呢，就是这个年长一代所经历的，乃是为着下一代的这个建造而效力你们所以这个就是圣经里面给我们看见的这个例子。然后这第2代呢，他们丰富刚强的承受了前人的那些丰富，然后够资格呢，然后来为主征战。我觉得这就是从主的仆人这个给我们看见的这个第2代教会中的下一代他们所承担的这个托付你们。那另外一面呢，在教会生活中除了主的仆人的话语的帮助，我们也看见其实很多的榜样就是服侍青少年的榜样摆在我们面前。那我觉得在教会生活里面，因为我是20岁得救的，然后所以其实我并没有经过那个国中高中那个得救的阶段但是我得救后进到教会生活里面来，我就看见我那时候在高雄看见一位新老弟兄，那服侍青少年就是那时候我看见他就感觉像80岁那很老，感觉很老，但是呢他就是提个水桶，但是就对青少年非常非常有负担，或是在高雄那边服侍高中生，讲的话应该也听不太懂，但是他就是一个对主的爱对学生的爱，在那里殷勤劳苦服侍。然后后来他也被主接去了，那安息聚会很多人去参加，都是经过他所服侍的。那新弟兄是我觉得一直在我心目中是一个榜样。那另外就是林弟兄林师母我觉得也是我们服侍青少年的一个榜样觉得常常遇到困难就想到林弟兄林师母他们所交通的话，所这个建立的这个模型，我们就觉得说我们有力量再继续往前。那后来我再提到一个人，就是翁弟兄我并不是因为今天翁弟兄在座我才提因为这个其实我跟翁弟兄认识，就是因为我有前几年有6年时间在香港，因为工作关系在那边工作，然后跟那边弟兄姊妹有配搭，然后就是关于青少年的服侍曾经有跟翁弟兄交通，翁弟兄去那边帮助过。我就觉得说翁弟兄那时候应该60几岁，比我长几岁我就觉得说哇，翁弟兄服侍青少年这么带劲哇，这么有供应。然后这个我就觉得说我一直在教会生活，虽然20几年得救其实也30年了从20岁到现在，但是我一直没有服侍过青少年。所以我就觉得说要是有一天有机会我愿意
进入这个服事里面来学啊。感谢主，主就给我预备了，还有是我现在就是在永和那边配搭服事青少年。朋友们，另外呢，在永和那边有一个陈义元弟兄可能在这有的人不认识他。陈义元弟兄也是，但年纪可能跟翁弟兄差不多，60几岁还没有退休。然后他也在永和的青少年服事里面。那我所以敢进到青少年服事里面，我最近看有个弟兄比我年长那头发白白的还在那边服事青少年。那我虽然有负担，要是没有前面一个他在那边好像成为我的这个好标杆一样，我还不敢踏进去。但是看着这个弟兄在那里我也就进到青少年的服事里面去了。虽然头发渐渐有点斑白这学生看我们也不像是同伴，觉得我们是老贝贝但是感谢主，我们年龄就觉得不是问题了。有关服事教会中的下一代，服事教会中的青少年70、80岁我们都可以干，朋友们所以这就是教会中的榜样朋友们。那另外就是我在教会第3点，就是说关于我们现在过新路的教会生活夫家排区生养教建，其实在小排里面，在区里面都需要有中干，有服事者。那其实我们目前所服事的青少年儿童，甚至儿童青少年，他们经过了学生，经过了大学生活，一旦他们进入社会里面在职了之后，他们就能够成为这个夫家排区生养教建的这个中干姊妹们成为排中干，弟兄们甚至成为区负责弟兄。有时候在教会生活中，我们要去得在职的弟兄姊妹比如30、40岁得了他对主有心愿，进到教会中来开始学习配搭，我们都很喜乐。但是呢，其实若是我们能在教会中就把我们的下一代能够把他们培养起来，能够从小就受培养，在他们进到职场以后，进到在职生活以后，他们就很自然的经过这么多年的学习培养他们就能够很自然在区里面进功用。朋友们，我觉得这就是教会的盼望知道就有时候区里面，其实有时候教会生活中所要学的还真不是1年半载学得完的其实我们想想看，若是我们孩子在教会中经过这个一路上来这样的教会中学习包括生养教建，包括夫家排区，甚至包括生老病死从结婚聚会到安息聚会，然后这个各面的服事找职业、找房子，教会生活中就是我们的生活嘛所有我们生活都在教会生活里面都可以都能够得着成全，都能够得着帮助。经过这样的成全，他们在教会生活就很能够进到这样的负担里面，不会把教会带偏了，对不对？所以呢，扶持青少年，我们是有这样的，觉得有这样的看见跟目标对吗？那我本身我刚提过，我的女儿目前是大学1年级，儿子是高2。那这段期间其实也在他们身上蒙了很多的光照，不是他们也是觉得主让我这个破碎很多然后学习很多。那就是这个，因为特别提到有一段时间，大概应该从我回来台湾2年多，那在2年多之前在香港待6年。虽然那一段在在香港的时间还是每个月都会回来，但是就觉得说儿女的成长我中间好像错过了一段相当的这个精华的岁月大概就是小学3、4年级到国中这段时间。那所以我就觉得说我回来以后就觉得说需要好像带着一种赎罪的感觉这个补足这个亏欠。那我就加入了青少年的服事，就觉得说到底这一段时间青少年，尤其国中小学转国中国中转高中这段时间的转换，在人生的好像这个阶段上它是一个很大的转变我怎么样进入他们的步骤进入他们的生活，然后能够陪着他们。那我觉得说在这段时间，我觉得也是借着操练在这里服事青少年那就主也让我有一些的看见。那我觉得说其实在陪的过程中间，我觉得有几个点是很重要的这个属灵的根基一个就是需要陪着他们祷告，在他们所经历的事情上陪着孩子们祷告。其实小学若是他们是小学的阶段，其实陪他祷告还蛮容易的，你要他来祷告他就会很顺。但是到了中学生我坦白说真是不是很容易。他若是手边的事情忙，他就不愿意，他就拒绝你；或者是他心情不好，他也会拒绝你。所以我们总是要运用机会来带他们来祷告，尤其在他们遇到一些关卡的时候，比如说交友的事情，遇到挫折，或者是考试的压力、成绩的问题需要带着他们一同来祷告。我觉得借着祷告他们这个人就会服下来。我觉得借着祷告，让他们能够习惯跟父母亲一同祷告。因为常常我们会觉得说孩子要跟服事者一同来祷告很容易，但是他久了他跟服事者跟他同伴在一起祷告，他不太愿意跟父母亲来在一起祷告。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危机不仅需要陪他们祷告，也需要
跟他们一同来读主的话。那段时间在香港的时候，就是有时候姊妹放假会带着孩子来香港看我那我就有时候就抓紧时间大家就是一起来读一点主的话，读圣经。他们也愿意但是越来越这个小孩子有时候功课忙就他们就会找理由，不愿意。但是我们总是我觉得姊妹跟我是很好的配搭，有时候他就推波助澜然后因势利导，就是半推半拉就把孩子们我们一起来读主的话尤其我那个儿子比较难搞一点，有时候是不太顺服但是也是我们两个一起配搭就带他一同来进入主的话。一进入主的话，他这个人就容易不在主的话中那主的那个话中的那个水就会洗涤。我觉得主自己他就是一个亮光，他就是光照，他就是洗涤的水，然后让我们能够再次被得着洁净。我觉得孩子也是因着从主的话里面就是得着一种智慧的开端。那就是关于这两个孩子呢，我想就是先提一点我那个老大就是他就是其实从小也蛮顺服的，然后他也蛮肯操练的在属灵的事上。然后就是像从儿童班到青少年聚会，这个牧师者都会一直要他们这个每周进入信息，然后主日写申言稿来操练申言。他也其实也是蛮殷勤这样来做的。我觉得就借着这样的操练让他我觉得他就建立一个蛮认真的性格，然后写申言稿进入主的话，照着申言稿来申言。后来其实后来有一次大概在高中2年级的时候，然后他对语文有兴趣，然后他们就有一个机会，他们老师就让他参加英文比赛，然后他就好像先经过第一关英文比赛，后来又进到第2关，那个即席抽签，抽个题目就要即席演讲。那后来那一次就是其实我也陪他祷告，然后后来就是在上班好像晓得他7点钟要比赛，在那之前我就跟姊妹交通讲，我就传了一个简讯给他，让这样主的话成为他的加力。后来那天晚上回来他就很喜乐，他就告诉妈妈他这个好像有不错的成绩。那我觉得说其实并不是我们怎么样，觉得孩子借着在这件事情在教会生活中受成全他就在这些事情上面他就被装备。我们也相信他借着这些过程的成全，我觉得说也求主呢将来能够预备他能够成为一个合用的器皿。那么后来他也其实在升学的过程里面，他从国中升高中，高中升大学，就是我觉得就是跟他讲说需要来祷告，陪他祷告他也自己就是一直有一种奉献的祷告。所以就是有段时间我们忙的时候，让他们看他有时候他就是在考前预备的时候就会先跪在那里跟主一个奉献的祷告每天晚上功课压力大，在浴室里面就听见他在那里呼求主名，主耶稣我觉得说我们就放心，觉得这个孩子他愿意把他自己的前途交在主的手里面。那这一点是叫我们最放心的。再讲我那个儿子其实我儿子其实跟那个女儿他们两个个性就是不一样那就是女儿是比较活泼，比较外向，然后比较就是他会有主观的看法。那儿子呢就比较是那种内敛隐藏型的，然后就是他容易跟随，那他也容易受环境的影响所以后来在这件事情上，我们就一直觉得他的同伴是非常的重要因为这样子就是其实我们在教会生活中也一直跟他的同伴常有连结，也爱怜他的同伴。他们同年龄上下年龄就是有一批弟兄们从儿童班一直长上来，其实就是借着这些同伴他们彼此连结，就把这些孩子们拖住在教会生活里面。在一些操练上他们愿意往前。有时候真的父母话他不听，但是同伴打个电话来讲一讲他就面子挂不住他就好吧，就硬着头皮就去了。我觉得这样子他也蒙主的保守那就是有一年他们国中升高中那个暑假，然后就是我们几个家长就谈到说，他们这个国3要马上要上高一的暑假，就鼓励他们这个同年级的这个几个小弟兄鼓励他们出去冒险去探索，然后就让他们去环岛旅游，然后让他们自己来交通行程，尤其给他们一些建议，然后让他们环岛1周。他们果真呢就来在一起讨论住哪里，然后其实去好几个教会在那里相调。